火箭队将成为休赛季的最大赢家之一。在得到安东尼之后，火箭队在近日又有大交易的流言传出。根据 NBA 知名记者 WOJ 的消息源透露，火箭队与太阳队达成了四人大交易，火箭将安德森和梅尔顿送至太阳，德塞马基斯、克里斯和布兰登奈特。火箭队与太阳队之间传出交易流言，火箭队这笔交易处理掉了莱恩安德森大合同的同时，实现了阵容的升级。莱恩安德森在火箭队的季后赛之旅中可谓难堪大用，而马基斯克里斯可谓是一名潜力十足的极战力球员，布兰登奈特也在联盟中证明过自己。从这笔交易可以看出，火箭队放弃了有天赋的梅尔顿，而选择了能够在场上为球队做出贡献的马基斯克里斯和布兰登奈特，是为了增强球队战斗力，提升战绩。马基斯克里斯是一名极战力球员，火箭队在2018赛季已经取得了 NBA 常规赛第一的好成绩，需要关注的是他们在今年夏天的补强，无论在进攻端和防守端都有显著的提升。在进攻端，火箭队的新援安东尼与布莱登奈特都是场均可以轰下20架的球员，而在防守端，火箭队得到了马基斯克里斯和詹姆斯恩尼斯，这也是一大进步。毕竟火箭队的锋线高度和侧翼防守也得到了提升。布兰登奈特的到来会让哈登和保罗打得更加轻松，同时也可以避免伤病。奈特侧重于进攻，而麦卡威擅长防守，这两名后场球员都可以在小球战术下去客串球队的一二号的角色，能够与保罗以及哈登形成百搭。布兰登奈特与麦卡威与此同时，防守型球员马基斯克里斯的到来让火箭队在四号位上的竞争变得更加激烈。但是马基斯克里斯可以担任四五号位摇摆人，安东尼与运动天赋惊人、防守覆盖面积宽阔的马基斯克里斯可以形成攻防互补。火箭队安东尼更重要的是，马基斯克里斯甚至可以与安东尼同时打挡前场，或者安东尼出任三号位，这让火箭队在人员配置上变得异常灵活。火箭队在一号位上的常规用人是保罗与布兰登奈特，哈登、埃里克·戈登与麦卡威可以客串。二号位上哈登与杰拉德·格林会是常规人选，保罗、布兰登奈特、麦卡威、埃里克·戈登、詹姆斯·恩尼斯都可以顶到二号位。三号位上 PJ 塔克、詹姆斯·恩尼斯、安东尼会瓜分小前锋的上场时间，杰拉德·格林、哈登可以客串。四号位与五号位上，安东尼、PJ 塔克、周琦以及卡佩拉都可以胜任。火箭队周琦火箭队在进攻端可以有很多种组合，而在防守端几乎每个位置上都有强力防守悍将。在小球战术之下，火箭队无论在进攻端还是防守端都将游刃有余，因为火箭队有很多球员都具备在多个位置进行换位的能力，而错位攻防已经成为了当下 NBA 攻防体系的主旋律。安东尼会成为火箭队这笔交易的最大赢家之一，因为安东尼强在进攻，而在防守端火箭队有马基斯克里斯、PJ 塔克以及卡佩拉三名防守悍将为安东尼解除后顾之忧。马基斯克里斯的到来让火箭队具备了打大个阵容和小个阵容的优势，而安东尼则会发挥出他在错位中的强大单打能力，这会让安东尼更舒服地发挥出自己的技术特点。对于火箭队而言，他们在进攻端是有能力和勇士的一拼高下的。火箭队今年夏天的交易和补强就是为了从攻防两端增加球队的多变性，从而再次向卫冕冠军勇士队发起挑战。勇士队而周琦也会成为大赢家之一，因为马基斯克里斯和布兰登奈特的到来让火箭队在攻防两端的实力变得更加强大。周琦虽然无法成为主要轮换球员之一，但是火箭队的战绩得到提升之后，周琦可以在比赛出现垃圾时间时获得更多的上场时间。对于一名二轮秀而言，
下赛季是周琦征战 NBA 的第二个赛季，不能要求周琦马上成为火箭队的主要战将，更不能奢求周琦在下赛季就成为全明星球员。火箭队周琦，但是火箭队整体实力的强大却会为周琦赢得不少的上场表现机会，周琦需要在场上去和对手展开竞争，才有可能继续取得进步。